魔镜啊魔镜，像是这世间上水的 CEO， 当然是你真婉婷。我就知影，当然是我真婉婷啊，因为我打工用最完美的保养，当然是我上水啊。那呢，魔镜啊魔镜，像有这世间上厉害的更衣间呢？黄露子，你什么？这边有口令，是谁？谁在外面？嗨 ，Vogue， 我是曾婉婷，欢迎来到我的秘密基地——最美的更衣间，跟着我进来看看吧。Even though we're slowly, I can see your plan of...好，现在呢就带大家来看一下啊，这是我非常骄傲、非常引以自豪的一个设计，就是呢我的化妆的地方。那它这个灯条的设计呢，就是方便我的化妆师来做使用，然后化妆就可以美美的，下面就有苹果光。那再来呢，有很多就是你可以感觉到。我的更衣间呢，很多地方都是开放式的空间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喜欢一目了然的感觉，这样子看了以后才知道每个衣服啊，或者是外套啊摆在哪里。因为呢，通常藏在柜子里面的东西呢，我就会忘记它，然后呢，找也要找个老半天，所以我大部分都会吊挂起来。再来呢，就是这个中岛，这个中岛呢，它的灯光美气氛佳，因为我在上面有架设灯，所以呢投放下来在上面拍照会非常的美丽。那还有中岛下面呢就是收纳柜啦，那我像我的饰品呢都会收纳在这里。那接下来呢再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怎么样，要开久了吗？想要哪一年的呢？没有啦，这个呢是防潮箱。通常呢我的比较好的包包，皮件的包包就会住在这个小豪宅里面，然后上面呢也会摆放一些杂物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啦。我要先跟大家介绍这一款蜥蜴皮的小箱包，因为其实香奈儿很少出蜥蜴皮的材质，然后我觉得它的皮质很漂亮，就会有一种折射的光芒。其实我已经入手一年多了，但是呢我买了它到现在都还没用过呢。就是因为店员跟我讲说它是全台唯一一个，然后我听到这句话就你知道女孩们的失心疯，就走，立马跟姐回家，然后就把它带回家了。那这一款呢也是非常火红的，就是香奈儿19，它这次的链子很特别，有做古金啊、雾银啊跟亮银的设计。重点是它很大很能装，我真的是很需要能装的包包。再来就是我的爱马仕家族，当然有没有很小很可爱？其实我那时候买它的时候还不流行这种小 size 的包包。拍世间情的途中，不是有一阵子过家家失踪了吗？然后那阵子呢，我就刚好带我妈妈去日本度假，我就想说，天哪，我每天日晒雨淋，然后被车撞，所以我觉得一定好好犒赏自己一下。再来呢，介绍大家这个 Kelly 好了，她是我拍完甘味人生的时候就带我妈妈去欧洲玩，就觉得说演完一部戏就要好好的犒赏自己一下，就是才有再赚钱的动力，好吗？我们不是拜金，我们就是要为自己努力找理由，就是这样子我们才有奋斗下去的力量。再来呢，它也是最近蛮经典的一个包款，确实它不能装东西，但是它可以治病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时候我去日本，我不知道莫名的就一直从一下飞机就开始发高烧，然后我的朋友就跟我说：“走，我带你去看病。”然后就啊，看病没有必要那么严重吧？在日本看医生很贵。他说：“你放心，跟着我走就对了。”于是他就带我到了这个爱马仕店。说也奇怪，我买完这个包以后，我的烧就退了耶，神不神奇？再来呢，就是
我最近入手的一个，这是 Ferragamo 的古董包，然后呢，这是他们的这个门把设计。那这个包包呢，全世界只有200间的门市可以卖。它虽然小，但是里面的内容也可以装很多的东西。当然，这就是他们家的经典系列。这个呢，其实是我第一次演完台语剧。于是呢，我就买了我人生中的第一个精品。那人生中的第一个精品呢，一定就是要非常的经典款，然后呢可以背个20年。那现在呢，我妈妈就也常常背它，因为她觉得就是，就算它经历了非常久的时间，它还是非常的耐用。那说完这么多个包款了以后呢，其实我平常呢最会背的还是这种大的水桶包，因为我觉得它真的很能塞东西，比如说我有一些文件啊、开会的资料或是剧本啊什么的，都要塞在这个大包包里面。那我觉得它很方便的是，它可以手提，也可以当后背包，然后也可以肩背。魔镜啊，魔镜，谁是这个世界上最会买鞋的蜈蚣呢？当然就是我。那其实私底下的我都是穿平底鞋，因为呢，我现在真的踩不住高跟鞋，我只有在工作的时候会换上高跟鞋。先跟大家介绍小香跟飞董联名的鞋子，涂鸦鞋，是不是很可爱？你看得出来我在干嘛吗？我在模仿飞哥。不是那个飞董啊，刚刚那段剪掉 ，OK。再来呢，就是这一双。这时候我看到它的时候呢，是在日本，然后我一看到说，天哪，这个跟也太美了吧，一定要买回来。然后也是非常好搭配衣服，尤其它又是纯白色，但是它有点小，所以我每次穿着它工作的时候都很紧。但它真的穿上去呢，就是你的腿型就突然瞬间变得好长好漂亮，所以我还是常常会忍痛穿着它出席。接下来，这是我毕生的挚爱，我一定要好好跟大家介绍一下。从世间情，他就跟着我日晒雨淋被车撞，他跟都已经换过了，因为我太常穿了，所以折损率很高。但是我到现在都还舍不得丢掉它，因为我觉得它对我来说非常的有纪念价值，而且它的皮革非常的软，穿上去呢，你也觉得腿型瞬间变成林志玲，然后就有180的高挑身材。再来就是哦，我以前绝对不敢入手的，比如说西装系列。但是近几年呢，我发现有一些品牌他们的设计就是非常的大胆，放入了复古里面的元素，比如说它有很可爱的这种logo 啊，然后但是是比较跳色的花纹，然后去做复古的感觉。那像通常这种外套呢，单穿也非常的时尚。那我中间呢，如果系上一个皮带，又是另外一种感觉。再来呢，就是一些我们家品牌的衣服啦。这个呢，是我今年我们家的主打款。那它呢，就是用软泥的材质去设计的。通常呢，很害怕说穿着这样子会太正式或者是太成熟的朋友，我就有做一点抽线的设计，然后下面的一些不规则啊，就会透露一些不修边幅的小女人性感哦。那上面呢，也可以搭配，比如说像这种透肤的衬衫啊，是不是很性感？里面是完全不穿的哦，没有啦，怎么可能？就是里面还会搭配一些小背心啦。那它原本是配好的，那背心呢，我就归类在背心的格子里面。然后还有，噔噔，这一条，大家有没有觉得很奇怪？这条这么长条是要干嘛呢？没错，它就是包包的链子。但我为什么要把它摆在我的饰品柜呢？因为我常常会把比如说包包的链子啊围绕在自己的身上，然后把不是属于身上的东西弄在身上。那应该弄在身上的东西我摆在哪里呢？我就摆在我的包包上。这是我的耳环，然后这是我的项链，我就会把它弄在我的包包上面做装饰，因为我觉得这样就可以增添自己个人的魅力跟独特性。再来呢，叮铃，这个呢是我爸爸送我的
18岁生日礼物，因为他觉得说女孩子呢一生中一定要拥有一颗钻石，但是那时候我们家的经济状况已经出现问题了，那他还是坚持呢要帮我买一颗很小很小，虽然小到看不到的钻石，但是呢这是他的心意，非常感动。那你看这个钻石的设计，它是一个 V， 因为我是 Vicky 嘛，所以他那时候就买了这个给我，就留到现在。其实我很多的人生观念啊，都是从我爸爸身上那边学习到的，比如说做人处事的道理啊，然后要怎么样去跟人家学习啊，然后懂得饮水思源啊，怎么懂得回馈社会啊。那很多人都会觉得很奇怪啊，为什么我在我人生最好的，就是演艺事业最好的时候，突然选择就是经营事业，然后离开了原本属于最舒适的行业，就已经这么稳定了。因为我觉得我可能是因为我爸爸是意外走的关系，所以我永远不知道就是明天还有意外哪一个先到。那我不想要一辈子只做一件事情，所以我自己觉得最美的风景永远都是在舒适圈之外。那我就希望我可以朝着我自己的目标前进，然后好好过好我的人生，所以呢我才义无反顾的就是去创立我这两个品牌。那也真的很谢谢大家支持，一直到现在呢都有非常好的成绩。